你发觉到耶稣当佢发觉到佢自己嘅身上有一种能力出嘅时候，耶稣对呢个女人嘅反应系乜嘢咧？耶稣冇问呢个女人你姓乜名乜，来自边度，住喺边度？耶稣问系嘛？你系边个？住边度？姓咩？人乜？叫咩名？住喺边度？嚟自边度？耶稣有冇问佢？冇，因为主耶稣基督自己本身亦都系一个名无名之子。耶稣时常侵在一班无名姓嘅人嘅人群当中。耶稣唔需要用名人嘅声望嚟增加佢自己嘅名声，因为又名无名，又身份冇身份，对耶稣嚟讲系冇乜嘢意义嘅。耶稣唔系因为你有身份地位，正系依你唔系。耶稣唔系因为你有呢个嘅名声，耶稣正嚟睇你，亦都唔系。因为有名无名对耶稣来讲是没什么意义的。耶稣也从来没有将名望放在眼里。耶稣在比喻中曾经讲过比喻，他说他可以为了一只迷失的羊放下99只的羊去找那只迷失的羊，100只羊。耶稣说100只羊，如果一只羊迷失，他放下99只去找那一只。我们要问一个问题，为什么耶稣偏偏要找那只放下99只？难道那只是羊群中的极品中的极品呢？所以这么注重这么重要，我放下99只去找那只，是不是？是不是羊群中的极品中的极品，所以这么重要，是不是？不是，他只不过是一只小羊啫。耶稣讲的比喻正是在这个夫人的身上，那个医治在身上显现出来那个的救恩。简单来讲，耶稣对这个夫人的希望同样是对所有人的希望，带人回到天父的家中。为什么要带人回到天父的家中？不为什么，只因为他是人，就这么简单。这个就展现了福音最基本的真理，同样是最宝贵的特质，就是最大的一位进入最小一位的心中，唯得是令他归回天父的怀抱。我再讲一次，最大的一位进入最小一位的心中，唯得是令他归回天父的怀抱。就好像菲律比书第二章6节所讲的，6到8节，我看看菲律比书腓利比书第二章第八节，他说他本有神的形象，不以自己为神同等为强夺的，他就讲耶稣。耶稣本是同神是同等的，有神的形象，他本身就是神子，亦都人子，人子亦都神子，但是他不会用自己同神同等为强夺的去信服。第七，去虚己谦卑，不以神自高，但是却拿了一个奴仆的形迹，成为一个奴仆，成为一个什么呢？一个仆人，成为人的样式来到人间，好谦卑的从天上来到人间。第八节，有人的样子就自己谦卑，全心顺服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这个就是神耶稣基督那个的谦卑，他本来同神同等的，但是他不会用自己以为自己是摆指数成为神，不是高高在上，不是，他来到人间谦卑自己成为人，然后死在十字架上。这个就是最大的一位耶稣基督进入最小最小一位的心中，就是这个夫人。这个就是福音，这个夫人就等于所有人来的最小的一个，没有身份，没有地位，连名都没有。耶稣是最伟大的，但是最伟大的却来到人间，进入到最小的一个夫人当中，这个就是福音。为什么有这样的事发生呢？为什么耶稣不先更正这个夫人，指出啊，夫人啊，你这样呢闪闪烁烁行为呢是不对的、我医了你的病，你就出来，我是闪来闪去后面来，或者
自己就是神上帝的身份，并且以以赛亚书向佢解释翻，我就是弥赛亚。然后耶稣话：你有医治冇？净系医佢，有冇咁做啊？闹咗一轮先，讲自己是神的儿子，攞以赛亚先知的书证明自己是，然后咧你话医冇？我医你，有冇咁做啊？原来福音最伟大之处，真系耶稣基督从来冇立下任何嘅条件，要我哋先遵守咗，先满足咗神嘅要求，正嚟接受我哋嚟医治我哋。唔系，原来福音嘅起点系乜嘢呢？就系佢永远系一个白白嘅恩典。耶稣要带出嚟嘅系带出一个咁嘅信息：福音永远系一个白白嘅恩典。耶稣从来没有定下条件标准，叫我们先满足符合之后，我们才可以做他的门徒，才可以能够医治我们，来使我们成为神的儿女。不是，耶稣呼召门徒就是说来跟从我吧，是这么简单。有条件吗？你有跟吗？跟，来跟从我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各位朋友，今天你有跟耶稣吗？机会就是今天，不是明天，不是后天，是今天，是现在，是这个时候，没有任何条件，对吗？这个就是恩典，恩典是没有条件的，叫做恩典。什么叫恩典？恩典就是当我们不配的时候，神仍然给了你，这个就是恩典。你和我都不配的，我们都罪人，我们应该死在水中，钉十字架应该是你和我，我们都不配，都不应该来到神的面前领受这个祝福，不应该，不配，也都不值得。但是为什么神愿意给你呢？为什么神愿意我给你恩，给你这些救恩呢？给你这样的机会呢？无他，只有两个字，恩典。因为恩典永远是白白给我们的。所以你们发觉你的恩典真的很奇妙的恩典，所以我说奇妙的恩典就是这样。耶稣基督永远是从神开始，然后帮助人信心成长，在信仰上扎根，先经历了主，再认识真理，然后再进一步再经历祂。只要人有信心，现在就是第一步，信仰是必须要经历开始。这个是给我们看到的一个什么呢？一个提醒。为什么今天你信耶稣？是你经历，是用经历开始，然后不断的深入，从这个深入就使到我们更加知道主、明白主、了解主、认识主，这个就是信心成长的过程。然后当你信耶稣的时候，你是接触到神，经历了神，这个经历是成为你了信耶稣的一个的开始。弟兄姊妹，今天我们信耶稣是不是有经历的？请问你信耶稣怎么信？你经历了神，你是不是经历到祂是又真又活的活在你心中，所以你信祂，因为你经历祂，这个经历就成为你了信心的开始了。但是我们不可以停在此。现代人除了缺乏信仰经历之外，同时都缺乏了信仰个人化的过程。我们正如啱夫人一样，因着个人的问题，因着种种的忧虑，使我们一直想躲于人群的当中，只盼望能够解决私人的问题，不可以站出来或者站出来。耶稣要帮那个女人，主要的逼她使她的信仰个人化。所以当耶稣说谁摸我衣服的时候，主是知道答案的，但是主是特登的要她站出来，不是在这里为难他。耶稣要去经历被挑战，好像这个经历，好使这个经历可以改变他的一生，也都可以改变他的一世。弟兄姊妹，原来耶稣要改变我们的一生，耶稣也都改变他的一世，但是你必须从你经历里面去挑起的，面对这个的挑战。现在我们回到上面所提及的问题，为什么那个女人这么害怕呢？当耶稣说谁摸我，那个女人非常害怕，而且呢恐惧战争的。那你要明白这个背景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回到这个犹太人的背景了。血流病在犹太人的社会里面是
體為得潔淨的病，是需要被隔離的。而且血流病體液不潔淨，因為它可以被傳染的，需要被隔離。就因為這樣，我們發覺到夫人自然的就落去哪裡，是落在一個無能無助之境，無能為力，無辦法幫助自己，無能為力或者無能無助之境。這個就是顯現了今天現代人的困境，都一樣，夫人的無能為力的情形，就顯現了今天社會很多人就活在這樣的光景之下，就是孤立無助中。很多人面對困難，面對困境，他們不知道向誰祈禱，他們不知道向誰呼喊，去落在一個孤立無助無助中，就好像夫人一樣。所以你發覺到這個就是為什麼耶穌沒有設立任何的條件要人先滿足，正能夠來尋求他的得到救恩的原因。因為如果耶穌設立了這個條件，我們所有的人類就成為了什麼？我們的困境，也都成為了我們的絕境。因為如果神設立一些的條件，人是永遠沒辦法達到的。如果神要設立一個救恩是有條件的話，你和我都沒辦法達到這個條件。這樣的設立這個條件就等於是我們的絕望。因為人能夠靠你聰明，靠你的才智，靠你自己的能力去得到救恩，完全是神自己的恩典，神自己成就的東西，不是你和我，所以他沒有設立任何的這個條件。恩典永遠是一個救恩，一個的恩典救恩永遠是一個恩典。那我們回到面前，為什麼個夫人會覺得這麼害怕呢？原來當一個夫人用她的手去摸耶穌的衣服的時候，她得到醫治，耶穌就發覺了她，並且知道是誰摸她。這個這樣的來說，就等於夫人的必不潔淨這個的病已經傳給了耶穌，對嗎？她得到醫治，這樣她的病就傳了給耶穌。她知道自己潔淨了，但是這個時候卻將耶穌變成不潔淨，所以這裡是恐懼戰爭的地方。還記得開始的時候我讀到經文，你未記凡夫人摸過的、錯過的、瞓過的全部不潔淨，意思是我已經將我不潔淨傳了給你，因為你都摸過你都瞓過。夫人覺得現在我好了，我沒有不潔淨，我就將不潔淨給了誰？給了耶穌。所以很害怕，他怕耶穌罵他，我說你就這樣將個病給我，你就好了，我就變成你的病，是吧？對的思想都是這樣的。為什麼我的病會好了？是因為你擔當了我，是因為你承擔了我，我應該的給了你，所以變成了好了，你變成不潔了。這個是夫人覺得很害怕的地方，就是這樣的意思了。所以他摸了耶穌，他自己十二年的苦處停止了，但是現在事後卻傳了給耶穌，他害怕。這個的恐懼，這個的害怕，帶給我們一些什麼的訊息呢？正是顯示了什麼叫做福音。福音是什麼？是一個義者為我們成為不潔無罪的，為我們承擔了罪惡，受鞭傷的，叫我們面受鞭傷，是代替。而這個實奧秘的福音奧秘，就在這個夫人身上呈現了出來。簡單來說，就是先知以賽亞所說的，我們看以賽亞書之53章3到5節。他是這個耶穌，擔當了我們的憂患，背負了我們的痛苦。本來我們有痛苦，我們有憂患，全部被耶穌擔曬。我們卻以為去受懲罰，被神擊打苦待了。那些人以為那些人這個是犯罪，所以被神擊打，那些猶太人不信他，我們都以為這樣。